KKBOX 风云榜在台北小巨蛋精彩开唱 ，VJ 和 VIX 这两组外国军团有备而来，接连热唱，展现不容小觑的坚强实力。 莫文蔚在前往英国会老公前，特别来献唱新歌力挺。而情人节因工作无法跟老公一起过，莫文蔚一点都不在乎，还表示因为觉得。 反正我们每天在一起都是情人节。最后压轴的是金曲歌王林俊杰，毋庸置疑的完美唱功，更为典礼画下完美句点。等不到天黑，烟火不会再完美，回忆沙洲味，还是等不到结尾。他曾说的无所谓，我怕一天一天被摧毁。 10月新闻中心台北报道。